好，同学，请你看到多选第11题。他说我有一个长方体 ABC 珠 HEFG， 那么其中呢 BC 长度是5，CD 长度是4，CF 长度是3，然后呢EN 的比例呢等于3倍的 HN， 然后2倍的 NG 呢会等于3倍的 NH。那我们以下呢下列哪些叙述何者正确？好，所以你只要遇到立方体的问题，只要遇到立方体的问题呢，请你先上坐标。先建立坐标。那你发现 A 点呢，基本上它在最里面嘛，所以呢，我们以 A 点为原点，做出3轴的坐标系，立体的坐标系。好，做完坐标系以后，我们之后遇到向量的问题，你就可以用坐标去解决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先来看一下第一个选项 ，BG 向量会不会等于 A 柱向量加 BA 向量加上 B1 向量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先把例句做拆解。你发现 BG 向量可以写成 BA， 再从 A 到珠，再从珠到珠到 G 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重点呢，基本上 BA 跟 A 珠在选项里面我都有，所以我不改变。那接下来我们去想一下，珠 G 可以怎么去改变？那珠 G 跟原本选项的 B1 不一样啊，其实是一样的东西嘛，所以你会发现选项1它是 OK 的，它是 OK 的。再来呢，选项2，他说呢。HF 的向量呢，跟 EG 的向量做外积以后，再跟 B 珠向量去做内积，会不会是0？这边你也不用特别去算你去看一下来 ，H1 跟 EG 这2个向量去做外积，那基本上会找到公垂的向量嘛，所以呢，要么就往上，要么就往下，好。所以这个垂直的向量呢，基本上是这个平面的法向量，也是这个平面的法向量。好，那你发现呢 ，B 珠是 ABC 珠这个平面的其中一个向量。那在平面上面的任意向量都会跟它的法向量垂直，所以2个内积一定是02个一定是0。好，再来呢，选项3他说若三角形 HF 珠的重心叫做 P， 那么 AP 向量会等于2/3倍的 AH 向量，加上1/3倍的 AB 向量，加上2/3倍的 A 珠向量。好，这边呢你会发现一件事情，重心怎么去看？重心其实是3坐标的相加再除以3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我们快速的算出来 AP 向量的坐标叫做向量的值叫做4/4、10/12。那我们再看研究一下，那它的相等的另外一边叫做2/3倍的 AH 向量加上1/3倍的 AB 向量加上2/3倍的 A 珠向量，好，会不会等于我的答案呢？那你基本上我们以 A 点为起点的话 ，A 点其实是原点嘛，所以我们这边得到的全部都是位置向量，位置向量就是你的坐标，就是你的向量所以呢，其实就是一样，把你的 HB 珠带点进去然后根据这个系数做调配，最后整理出来会不会变成4/3、3/12嘞？你发现呢？最后我们快速的算出来，最后答案是一样的，所以选项3是对的选项3是对的。接下来，请你看到选项4，选项4它问你 cos 角 MAN， cos 角 MAN 说到这个 cos 角的时候，你会发现 MAN 画出来的角度。基本上就是问你这个的角 A 嘛，对不对？那你可以反过来去想那我要问你角 A， 如果用向量去看的话，这个夹角怎么去看的？其实是以 A 点为起点，然后发散到 M 跟 N 嘛，所以我们用 AM 跟 AN 的夹角算法呢去算，所以 cos 角 MAN 就会视为是向量 AM 的长度乘上向量 AN 的长度分之 AN 向量内积 AN 向量，那最后算出来我们得到结果叫做根号1/3/9根号1/3/9，跟选项是一模一样对，所以呢选项4它是对的再来选项5呢，选项5它说 F 到平面 B 珠 H 的距离，好，你会发现呢 F 点在这里 B 珠 H 基本上是3轴的点嘛，3轴上的点，所以3轴上的点的平面，你可以用截距式的方式利用截距式方式，所以我就假设截距是1，这个1平面呢叫做4/x 加上5/y 加上3/z 等于1。那么 F 到这个平面的距离是不是就可以用点到平面距离公式？
点到平面距离公式。那我们一样把它算出来以后，最后你发现分母的部分一样，根号769，但是分子叫做120，跟我们的选项的136不一样嘛？所以你会发现呢，选项5它是错的，所以我们要选1、2、3、4。